位在花莲市国兴里的港林岸部落13号是举办了头目交接仪式，由卸任头目张正志交给了新任头目张景雄。市长魏家贤并为新任头目披上了头目服以及头冠，卸任头目则是送上了头目刀，象征接棒传承，期盼新任的头目能够持续推广文化传承，并且开创新局。位在花莲市国兴里的港林岸部落，今天不仅是捕鱼季，更是头目交接的重要仪式。13日由卸任头目张正志交接给新任头目张景雄，市长魏家贤并为新任头目披上头目服及头冠，卸任头目则送上头目刀，象征接棒传承，并期盼新任头目张景雄能持续推广文化传承，开创新局。今天特别谢谢过去一直付出的我们张正志头目，那从民意代表到国会议员，那再回归到学校部落来奉献非常非常多的一个心力。那今天非常开心的看到我们张景雄头目，勇于承接这样子一个头目的重责大任，也是部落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那相信未来张头目也能够持续的，除了延续过去前头目大家所努力下来的根基之外，更能够开创新局，让更多部落的族人们持续回来了解部落、喜欢部落、认同部落。那我们期盼，未来部落里面的事物都能够有不一样的一个风貌呈现，也能够延续过去历史的传承。在此，花莲市公所也会全力的来支持港林岸部落的新任张景雄头目，来持续来打造部落新的一个风味跟新的一个环境。感谢我们的魏市长，还有我们的市府团队，以及我们各长官的支持以及部落的爱戴，还有今天这个头目的仪式，也感谢今天是我们一年一度的那个捕鱼季，拉里地的那个文化季。希望大家在这个美好的一天，能够大家心情愉快，能够让我们这个族群能够和平相处，以和为贵。开设水电承包装束的张景雄，在反杂赖狮子会担任干部，在部落里也肩负总干事的职务，有丰富的社群组织行政经验。张景雄感谢族人的支持，他强调将会持续努力凝聚原住民向心力，让年轻一辈的族人以传统文化为傲，让丰富的传统文化代代相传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